都说女人像孩子，三天不打就上房揭瓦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嗯。海湾项目的策划案要重新做。我努力的要做一个优秀的厨师。不像了。我交女朋友的期限呢，只有两个月。混蛋！一起吃饭好不好？我们结婚。结婚？哥们，这回摊上大事儿。想要做好一道菜，就要先了解它。都给我把这个宴会弄得完美无缺。踩我脚了。一切都在你的掌握之中。凭什么让我们去检讨啊？走。我能看透他的记忆，可是我看不透他的心。人心从来都不是用眼睛看的，要用心去看。蓝色矢车菊的花语是遇见和幸福。于是看到了他，我就想到了你。准备好和我一起去面对未来所有的风雨了吗？我爱你，我也爱你。今天穿这身衣服就是想告诉你，就算我空拳活到100岁，我也只是一个女人的专属厨师，那个人就是你。